欢迎来到洛城时事速递，来看一条关于华人屋主被抢劫的新闻。先来看一下现场视频。Thank you.
我认，我说我是认贼了，我是认贼了，被我拿枪打跑了。那啥，那个我在这枪手里发了，他他妈的打跑了，一个没看清，你开枪没打着我，被我打跑了。四五哥，我那啥，我能我今天该有，我二层门的锁，老听狗叫，我就起来了，起来我也没注意，我以为听监控，我看他妈看见不挺好几个人，我马上拿枪上去打。他打我一枪打着，我说打不着枪，我干出去多了，跑了已经。你报警了吧？啊？现在没有，是不是要报警的？你帮我报下，你帮我报下警吧，姐。嗯，好吧。好了，好了，哎，朱哥，我这进贼了，被我拿枪打跑了，你帮我报下警呗。我那个八号王海鹏，就听你把那枪那个枪拿来那个，他放着被拿枪打跑了，四五个没看清。哎，朱哥，哎，听见了，朱哥，我这进贼了，那个四五个人被我拿枪打跑了，你帮我报下警。我现在不敢下楼。我发群里了，好的。9月2日，津巴布韦哈拉雷，四名持枪劫匪潜入一户中国侨胞住所，匪徒抵达二层楼梯口，刚好与房主撞个正着，一名匪徒立刻开枪，但未击中。报道称，在相距不到二米的距离内，房主迅速还击，射中一人，劫匪纷纷逃走。警方在案发约两小时后，在隔壁第二家院内抓获受伤匪徒。2020年9月2日晚19点11分左右，位于津巴布韦首都哈拉雷一个华人住宅内，闯入四名持枪劫匪，事主在楼梯口和劫匪遭遇，在劫匪先开枪的情况下，迅速拔枪上膛射击，击中一名劫匪四枪，其他三名劫匪逃走，受伤劫匪被警察抓获，因为枪战全程嘴叼一根中华烟，
被华人同胞称为华子哥。